Hello， 大家好，非常欢迎小朋友们呢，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在今天呢，是想跟我们的小朋友呢一起来组装一下我们这个魔比游戏套装。它是这个非常炫酷的来自于未来的机器人特工实验组。我们这里呢是组装好的，给大家先看一下。我们在视频当中呢会慢慢的先跟我们小朋友呢一步一步把它组装起来，看起来是不是非常的炫酷。在旁边呢还有它的小飞机，还有它的一个手电筒。我们就先来把它组装起来吧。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把我们的非常炫酷的特工实验组实验室给它组装好了。这边是它的一个非常炫酷的这种电子扫描仪，以及这边呢，哇，是一个制作机器人的一个地方，可以让它这个装置里面呢输入机器人的一些数据。这边是我们的机器人科学博士，他自己呢是一个科学家，他已经把他自己的胳膊呢已经改装成了我们金属的一个质感的一个胳膊。我们可以再来仔细看一下，我们从这边的手术台上再来先看一下，这边是我们那个小的机器人，我们可以把它的眼镜呢给它换一个另外的一个颜色。这两个机器人呢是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你可以呢按照你自己的想法去给它进行一个替换。我们这边呢这个科学怪博士呢是正在跟它做手臂的一个替换，眼睛呢是一个大红色，然后它两个小腿呢是可以动的，手臂呢已经给它更改成了这种金属质感的一个大大的一个钳子，并且是一个绿色，非常恐怖的一个绿色。我们这边呢是有一些贴纸，这个贴纸呢也是我们自己在之前呢就给它贴好了的，还有这边的非常多的管子，这管子呢都是要插在我们的机器人身上。在上面也有非常多的化学的试剂和试管，比如说这边呢还有它的一个小的一个机器，你可以把它的钳子给它打开来，然后夹上一点东西，夹上一些非常炫酷的一个科学的实验小装置。我们再来仔细看一下我们的科学怪博士，我们的科学怪博士呢是有一头这个闪亮亮的一个金发或者是一个白发，他已经把他自己的一个胳膊呢已经给它改造成了一个机器胳膊，银色的一条胳膊，然后这个胳膊呢是可以伸长，可以把它变形，然后穿了一双一个绿色的夹克，黑靴子。我们再继续过来看一下这边呢，这边是一个在给我们的机器人正在输入它的一个数据，它的脑袋上面呢咔嚓的非常多的这种恐怖的一个这个电线管。如果你看这边用这个电呢去把我们的小的灯呢给它在这发电的话，可以看到我们的机器人呢它的心脏就可以开始跳动，然后还会随着你的这个小灯在这边打气去给它进行一个脉冲。这边它的这个手电筒呢会发出紫外线灯，通过这紫外线灯呢你也可以把它去验证一下，也比如说钞票它的一个真伪，去验证我们这个纸币的一个真假纸币。
你可以把它再重新给它放上去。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把它的电脑当中一些数据全部都给它输入到它的机器人的大脑当中。在下面呢，是有非常高的一个电压。我们这边还有一个飞船，我们可以再来仔细看一下它这个飞船。我觉得这个非常酷，就是在我们的飞船上的这个小的一个人物，它这个头发呢可以给它取下来，然后你可以把它换一个脸。哦，是不是非常的恐怖？我们再给它放回去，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个金属测试器。我们可以在下面呢有一个小的开关，可以把它开上。你可以把它找一个金属，如果找了金属的话呢，它会发出哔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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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一个声音。比如说这边，我们的机器人身上没有，只有这边有。可以，这边两个呢是有个金属，然后它会发出一个金属探测器专有的这种声音，哔哔哔哔哔哔哔。我们来可以测试一下，看它是不是平常的金属它都能测试得出来。比如说我的剪刀，哎，这里可以，哎，它会发出这种哔哔哔哔的一个声音。可以看到它这个灯光呢都已经亮了，非常响。然后这边也是一个金属块，所以它就会发出这个声音。我的手呢里面是没有金属。好啦，这是我们今天想给你带来这么一个非常炫酷的魔比游戏套装，来自于我们未来的炫酷特工实验组，希望你能够喜欢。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希望你能够喜欢我们的视频，不要忘了点赞、订阅和留言哦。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吧，希望你能够玩得开心，看得愉快啦，拜拜。